孙恶的孩子是那个？肯定是那边那个啊，这个孩子可是千金的呢。咦，这么四个残疾人，护士要不这样吧，我给你五万缝扣费，这个前景的孩子我要了，你就说这个孩子是他的。当然可以。这块肉怎么糊了，好难吃，妈妈下次能不能做不糊的肉？要的吃就不错了，我看是给你关的吧，快点给我吃，吃完了就赶紧给我赚钱去，我都没钱打麻将了。好，好吧，哦，肉都发霉了，好恶心，还是赶紧去赚钱吧，不然他没钱打麻将的话，我又得挨打了。老板今天要干什么？给你种子，去把那边的地种上，做得好的话，月底给你加10块钱。哎，这工作一个月就100块钱，但加上10块的话还不错，那就是110了。没想到还要施肥，居然还是用时，算了，拼了，真的好臭。终于弄完了，话说前面什么时候有个摊位，过去看看吧。小姑娘，你要翻倍吗？10块钱一次。我没有钱，还是算了吧。等等，小姑娘，既然你遇到我了，看着咱俩有缘，就给你免费算一下吧。真的吗？那谢谢了。小姑娘，你出生不一般啊！哎，等等，你居然有千金的血缘？什么血缘？你居然是千金的女儿？不可能吧，我只是一个贫民窟的人，怎么可能是千金女儿？你很有可能出生时被抱错了，现在才会轮流到贫民窟这里。这真的吗？哎呀，天都要黑了，我要赶紧回家做饭了，不然就要被骂了。威四丫头，你给我站住！妈妈，怎么了？你还好意思说，我让你在这里逗留玩乐吗？那人对你说了什么？呵呵，你也甘心，看我不打死你。呜呜，妈妈别打我了，我这就回家拖地做饭去。你怎么这么磨蹭，快点干，家里都没菜了，你不能去菜市场卖点菜吗？可是我没有钱，不是钱都被你花到那了，明天你就给我去多找几个活。好，好吧，威四丫头，你是不是死藏钱了？快点给我，我要去打麻将。可是家里一点菜和肉都没了，我好饿。呵呵，行吧，那你去买菜回来给我做饭。做好的饭你也不能吃，你去找几个兼职。隔壁老王三缺一，我不能不去。对了，隔壁老王没对象，你跟他处好处绝对少不了。我不要，他都70多岁了，我才18啊。你必须跟他处，我都没钱打麻将了，你看不到吗？呜呜，老天为什么要这样对我？我还是赶紧去菜市场买菜吧，要是买晚了回去我得遭一顿毒打。我只有10块钱了，怎么才能买到菜和肉啊？老板，我要买点菜。好的，5元。钱放箱子里了，我先走了。欢迎下次光临。那个，这个肉多少钱一斤？30元一斤。小姑娘，你要多少？我只有5元了，求求你了，能不能卖我一点？行吧，看你挺可怜，这一斤肉5块钱买你好了。谢谢，祝您生意兴隆，我就先走了。不用谢，拜拜，小姑娘。哈哈哈，好开心呐！5块钱买一斤肉，妈妈知道了一定会给我吃两口的。天都要黑了，赶紧回家，不然一会就要被挨骂了。我去，疼死我了，哪个不长眼的撞的我。非常对不起，我没有看到你。呵呵，对不起有用吗？你把我限量版的鞋都踩脏了，给我舔干净。对不起，别打我了，我真的不是故意的，求求你了，别打了。哎呦呵，你给我装什么装，我可是千金，你这种平民都攀不起。你醒了没有？头好痛，我这是在哪里？好多了没有？这是医院。什么医院？我怎么会在这里？怎么办啊，我交不起医药费。这个不用担心，我帮你交过了，既然你好多了，那我就先走了。这他是谁啊？为什么要帮我交医药费？照我的那个人不是跑了吗？等等，那个人是千金女儿。这算了，不管了。等等，我买的菜和肉去哪了？怎么办啊，没有菜和肉我怎么去交差？完了，他好像看到我了。你买的菜和肉呢？对，被我弄丢了，我不是故意的。什么？你弄丢了？我等你大半天，结果你弄丢了，看我不打死你！未完待续。呜，昨天又被打了，身上好多淤青，好疼。哎，真羡慕别人的妈妈啊，也不知道这里有没有收我的兼职，再找不到工作就揭不开锅了。难道我真的要嫁给那个老王吗？哎，这里有个牌子，上面好像写了什么。招聘仆人，千金小姐需要仆人一个，1星期5000的工资，地址 XX 别墅。千金，难道说那个算命的说的是真的？风水轮流转，到时候你自然会回到千金小姐的位置上。这算了，先去应聘一下吧。你好，有人吗？我来应聘仆人。有人来了，来了。
你好，我想应聘仆人。我去，咱俩挺有缘，竟然长得这么像。我和我女儿都没长那么像，既然这么巧，那你就留下来吧。咦，怎么是上次那女的？妈妈，我才不想让她做我仆人。会敏端，最近也找不到别的仆人了，有人来就不错了，别挑了。对了，你叫什么？我叫姚月。等等，为什么姚月和我长这么像，我女儿却和我长这么不像？难道？女儿，我带你去医院做个检查吧。姚月，你先做饭，等我们吧。为什么要去医院？我身体非常健康啊，去那干什么？没事，就做个普通检查。不行，我必须带女儿去做亲子鉴定。你好，医生，我们来做个亲子鉴定。坏了，如果我真的不是他女儿的话，我会不会被他赶出去？妈妈，你过来一下，我在这里等结果，你先去二楼歇会。好。医生，我这里一个价值50万的宝石，你把检查报告弄成我就是他亲生女儿，这个宝石就是你的了。不好意思，我们这里是正规医院，不能帮你做这事。呵呵，装什么清高？检查结果出来了吗？出来了，她不是你亲生女儿。未完。